赵先生，有人发现了你，你我必须死。保护我赵总，杀了胡总！就凭你们几个，也想杀我？辅佐大人，我调查过你，你捐助了30所希望小学，做了不少公益，你是个好人。我现在可以给你一次选择的机会，要么死，要么今夜之后改头换面，换个正式生活。感谢辅佐大人不杀之恩。我，你可别再挣扎了，我们跟刚才杂鱼不一样。我辅佐自认为是软蛋子，跟贵人下棋下的正好。到底是谁害的？想知道买你命的人，下地一起打吧！上。先生，你没事吧？老大。这就是你口中2年前凭空消失的第一杀手浮屠？你怎么才来呀？我都等你好久了。不好意思啊，女士，路上实在太堵了，晚了2分钟。你能把妹送达，祝秀才愉快。我他妈用餐能愉快吗？啊？差评！老子他妈一定给你差评！别啊，先生，你这一个差评罚我200呢。我这一天都白干了。白干了？啊！滚！老大，确定没认错？他就算化成灰，我也认得。动手吧。骑手张莽，您收到一个新差评。叶哥，这不是第一杀手吗？怎么连我的攻击都……大哥，我没招惹你们吧？你们这是……老大，我是灵毅，我冤枉。你们这是认错人了吧？2年前我们并肩作战，难道您都忘了吗？2年前我确实受过重伤，不过是我老婆把我救下来的。我现在就是个送外卖的。老大，南城的地下势力已经崛起，我们杀手团需要您的带领。岳父大人，您别生气，我马上就回去。我不知道你说的是真是假，但我的确不想去你说的那个什么杀手团。我挺喜欢现在生活的，不想做出任何改变。我还有外卖要送，我先走了。哎，这是杀手团老大的父亲，现在无归原。老大，我是不会放弃。岳父岳母，这么着急找我回来是怎么了？张莽，你这个在王家混吃等死的废物，雪球的肉罐头没有了，你都不知道去买吗？饿到雪球，你这条贱命赔得起吗？好，我这就去买。给我站住！张莽，你在我们王家当狗当久了，连人话都听不懂了。我什么时候说过让你走了？岳父岳母，还有什么指示？你可别这么叫啊！我们可从来没有承认你这个废物是我们的女婿。张莽，你是不是穷疯了啊？狗罐头都偷啊！我偷狗罐头干什么？可能是如儿哪天多喂了雪球一份。张莽，你他妈偷吃狗剩下的也就罢了，今天居然把脏水泼在我女儿身上。你不是喜欢跟雪球抢吃的吗？今儿我就大发慈悲，赏你了，忘饱了吃，忘够了吃。今天我倒要看看你这个人模狗样的倒插门女婿
说你人模狗样，都算抬举你了，你连狗都不如。好你个废物啊！让你吃狗食，不是让你吃狗屎，也很给你面子了。你居然不懂得感恩之心，自己觉得你还感恩什么？感恩你们用这么荒唐的方式来羞辱我是吗？你混账！爸，你干什么？柔柔，你居然为了这个废物吼你爸！你这个臭外卖的，究竟给我们家王肉混了什么迷魂汤？妈，我和张莽的婚事是爷定下来的，你们要是不满意，大可去爷坟前说。我今晚还有同学会，张莽，我带走。好他个张莽，像个狗皮膏药一样赖在咱们王家了，这让咱们怎么跟周公子交代呀？再拖下去，咱们王家就要完蛋了。既然他做初一，就别怪我做十五。周公子不是说只要柔柔离婚就跟咱们合作吗？咱们今晚就请周公子过来。谢谢你啊，愿意来陪我参加同学会。明知道那个周军是不安好心。老婆，你别怕，有我在呢。我知道虽然现在王家有困难，但是我相信只要我们足够努力，就一定不会饿着肚子。老婆，你猜我今天跑外卖赚了多少钱？200。237。真的？哎，就你那个破电动车，赶紧给我挪走，我还要停车呢。班长啊，你来参加同学聚会，还躺着摩的呀？给周公子打个电话，让他来接你不就好吗？周俊不是说参加同学会可以带家属吗？这是我老公张马。哎呦，是我有眼不识泰山，我竟然没认出来，你就是王家赘婿，是我失礼了。老公，你先把车锁了吧，今天是周公子的生日。嗯。哦。周少让我提醒你，想让王家活命，你知道该怎么办。周公子，车已经帮你停好了。既然大家都已经到齐了，那聚会就开始吧！啊，柔柔身边这位是？啊，我是张马，柔柔的丈夫。哎，今天借咱们周公子的光，也来这高档饭店消费一把。我带头感谢周公子，祝周公子生日快乐。不知张先生如今在哪调休啊？就这个送外卖的。那张先生今天可得跟周公子好好喝一杯。今天周公子大摆宴席，想必你也不会来这种地方吧？啊！此言怎讲？这送外卖的呀，他去哪儿都得取餐嘛！啊！我不像各位有这么好的家世。我就只能靠自己。张先生的意思是，我们都是靠爹妈养的废物。不是不是，我不是那个意思。哎，周先生，你何必跟他送外卖的一般见识？他每天除了会说祝你用餐愉快，麻烦给个好评，还会说什么呀？要不然让他给我们打个样看看，看他学的像不像呀？好主意，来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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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老公他这个人，他比较内向，不太会说话。周公子，我敬你一杯，代替我老公给你赔个不是。大班长，这就是你的不对了，不就是让你老公表演个节目吗？这都不行，还是说你打心底里也瞧不起你老公就是个送外卖的？怎么会？我看中的是他这个人，别说是送外卖的，就算是捡垃圾我也认。大班长说的极是啊，就按大班长说的办。
我们啊，喝一杯。赔个不是。叔酒量不好，我替他喝。啊！你凭什么觉得一个送外卖的王家赘婿也配跟我喝酒啊？这柔柔敬酒，我自然会喝。不过，你他妈算是个什么东西？王柔，我给你面子，叫一声班长，别他妈给脸。你们王家什么情况？想必你比我清楚吧？啊！可是你那好爹妈求着我，我才同意咱们今儿见一面。小子，王柔不喝，可以。你跪下，把这儿挺干净。周公子，你大有大量，别跟我一般见识。少废话。周少这是在跟你抬举，你要是不下，哥几个帮你下。这，哈哈哈！大家快看啊，这个废物好像一条哈巴狗。哎，不过狗狗这头扬这么高，可不太多呀。周军，你满意了？班长好酒量啊！不过你这废物老公，刚刚嘴巴可挺臭啊，可不礼貌，很不开心。这样，呀，瞧瞧，你这废物老公可气的，一不小心还把蛋糕弄脏，还把我的鞋给破了。这样，你不是让我原谅他吗？让这废物把老子鞋舔干净，就原谅他。姓周的，别欺人太甚！欺人太甚！老公，妈的，老子的姓也他妈是你们陪叫的！垃圾，要晕，外面晕去，别耽误我给周少请生。来人，把这个废物给我带走！呸！周少，他们王家这么不识抬举，要不要给那个废物安排点？别下死手，留口气儿就行。我可不想，我和王柔结婚当天，是那小子得不偿气。老公，我们就去医院。放心吧，我没事，这点小伤，用不着兴师动众的。我们赶快回家吧。晚了，岳父岳母回来了，让我送嫂子回去。老板，你们已经变成功了，也不辛苦，但是要顾及嫂子的。真的是。啊，老婆，这是我送外卖的同事林燕，要不你坐他车回家吧。我骑电车很快就能跟上去。一定要把柔儿接走。
失忆的这两年，既然让蓉蓉受了这么多的委屈，接下来是时候做个了断了。赵静，护士，护士，护士，快救救他，他出了车祸。这是赵小姐。马老，您快过来一趟，赵氏集团的赵小姐出车祸了，现在已经失血性休克了。马老，现在只能您来施针救她了，如果赵小姐出了什么事，我们全都得玩完。我也知道，但是我来试试。我要是会太神针失传的后面这几式，赵小姐可能还有救。哎，使不得呀，针灸可不是乱扎的，算你急也不能胡闹呀。要让赵耿知道你让他妹妹做实验，你这小命儿。太乙神针，黄毛小子，你怎么会这失传已久的绝技？传言唯一会太乙神针的只有第一杀手猪头，敢问你是什么杀手？我就是武侠小说看多了，他没事就好。我还有外卖要送，先走了。家人查清楚本人的身份，我一定要亲自感谢。真没想到，两年前那场重伤，竟让我失去了曾经的记忆。那天晚上的杀手到底是谁？就这么想要我的命？李三宝的身手还不会跟两年前的人一样。我已经派人去抓了。要说老大，你还是亮明身份吧。咱们好歹几千号兄弟，总能保护大嫂。不行，在没有查清楚那些人的底细之前，我贸然的公开身份，只会让蓉蓉处于危险之中。张芒，你现在立刻给我滚回来！看看你捅了多大的娄子！怎么回事？张芒，你还不赶紧给周少跪下道歉？我凭什么给他跪下道歉？刚才在酒会上，他可是让蓉蓉……哎，凭什么？就凭老子一句话，就能让你们王家飞黄腾达？小子，我手里这份合同可是你小子送一部分，现在只要你肯跪下给我道个歉，我就同意与王家合作。咱们家生意什么样你不是不知道，这可是跻身上流的唯一一次机会，难道要为了一个男人让你爸妈去街上讨饭吗？周公子，我来跪，我求求你，你不要为难张芒，给我们王家一个机会。哎，你跪着这怎么算呀？啊，毕竟我这裤子还没脱呢。郑军，把嘴巴给我放干净点，还不给周少跪下？还不帮忙？难道让周少亲自动手啊？郑军，到底要干什么？干什么？当然是跟王家。我警告你，你敢动柔柔一下，我要你一命偿一命。啊！你小子行啊，还有点本事。但是就凭你小子，能救得了整个王家吗？啊！周公子，您大人有大量，别跟这个一个送外卖的一般见识啊！您可是隶属于三大家族赵家旗下的，您随便从牙缝里抠出来点，赏我们王家一口饭吃，我们可就一辈子衣食无忧了。说的有道理啊！其实你们王家做的精品瓷器，我个人啊还是很满意的。是，咱们也没有必要因为一个杂碎耽误咱们合作，是吧？这样，来，
哎，这公子，您这是？只要柔柔在上面签了字，这个合同就是你们的了。赵公子，您放心，老爷子生前有交代，柔柔还没有毕业前，不许他们两个圆房。所以说，咱们家柔柔现在还是个黄花大闺女呢。妈，你是要把我卖了换富贵？要不是老爷子生前做主，你以为我们能留下他呀？周公子现在给咱们这么好的机会，你还不赶紧把他给踹了？柔柔，这样不签字啊，也可以啊。啊，不是，对对，还是周公子考虑的周到。妈，你疯了是不是？我可是你疯了吧？你知不知道这份合同对咱们来说有多重要？要是咱们家再拿不到投资，明天咱们一家三口都得去死。你是要什么狗屁的爱情，还是要咱们一家三口的命？哎呀，跟他废什么话，老婆子，你摁着他，我都不相信今天是婚。不要了，不就是想霸上三大家族的赵玉轩吗？我现在就让他带着合同过来。张猛，怎么？我打你酒瓶，给你脑子，打他妈傻了呀？啊，你呀，就是这个社会上最渣子，竟然敢口出狂言，让赵逸轩过来，现在吹牛逼是不犯法，但是咱也不能说这话，逗大家开心啊！赵逸轩，你之前不是欠我一个人情吗？现在到了你该偿还的时候了。我要你灭掉周家在江北市的所有产业，我给你发个地址，带着合同过来。张妈，你是？说让你放心，我以后绝对不会再让你受委屈了。我看他狗粮吃多了，把脑子吃坏了吧？就你也配认得赵总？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安的什么心思，不就是想拖延时间吗？跟他废什么话，也按着他。我不相信今天后代也是笨蛋，我不要了，把你们的脏手给我撒开。怎么，赵猛，这是你在外面养的野女啊？看来今儿这婚离不离都得离了啊！赶紧，别磨叽，把字给签了，否则你耽误一分钟，我减少1000万呢。你他妈嘴巴放干净！你怎么从医院出来了？生活没事吧？要不是我派人找到你的住处，真就错过今天这场好戏。你就是周家的独子，麻烦你转告老周，从今日起，赵家与周家的合作全部废除。你算老几啊？说废除就废除。张宝，这是你在哪儿找的演员呀？啊，真别说，哎，这演的还挺像啊。差点儿，我就信了。就是，他要是认识赵家的人，何至于落到送外卖的地步啊？看来你们是真不知道我是谁，更不知道张莽是什么。你是谁？啊，老子管他们你们是谁！我叫赵静，是赵逸轩的妹妹，而现在你们面前的人正是我们赵家的救命恩人。少他妈放屁啊！我跟赵家合作4年，从来没有听过赵逸轩有个妹妹。哎，真别说，他给你开了一天多少钱了啊？这你得跑多少单的外卖呀？这样，本少今儿高兴，你说个价，我报了。啊，姓周的，我劝你嘴巴放干净一点，有胆子再说一遍。你他妈别逼老子打女人啊！淑君，你可想清楚了，你要是敢动她，不用我出手，赵逸轩也不会放过你。都少在这跟我胡扯，就她还赵逸轩的妹妹是吧？我今儿告诉你，我还赵逸轩的爹呢。过来，听好了，你现在就是赵宇轩。是主帅。我问你，我是赵宇轩。谁是赵宇轩的爹呀？周少是赵宇轩的爹。听到没有，老子才是赵宇轩的。你是我赵宇轩的什么？哎，那赵叔叔，我刚刚啊，那个抱歉，来吧啊！感谢副都大人，
不杀之恩，赵雪，我本不想让你过来，但是这个姓周的太过早了。听说他是你们赵家旗下的，你看，卓俊，这是解约合同，回去告诉你父亲。从今天起，赵家和周家所有的合作就此解除。 以后整个江北市不会再有任何一家企业跟你们周家合作。赵叔叔，我知道错了，刚刚是我口出狂言，我该死，你千万别迁怒于我们周家呀！我错，滚！张先生，我永远不是泰山，我该死，我永该死，我永远不是泰山。兄弟，您能不能再劝劝周先生，别迁怒于我们周家？以后我这条小命。 回家你这条狗命有什么用？你敢让人杀我，还误伤了赵静，你就应该知道是什么样的后果。这不是我干的，不是我干的，都是他，这小子，都是这个贱人，都是他指使的，都是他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放屁！不是你这是，我哪来的胆子杀人？那逼周二离婚。 总该是你做的吗？我错了，我错了，我是畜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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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如，我他妈痴心妄想，是我逼您跟张先生离婚的，我求求您了，您劝劝张先生，要我命根子都行，我别让他们迁怒于我们周家呀！啊，想不原谅他，就看你一句话。 这个匕首，还是传说中的阎王。周公子，你让三宝暗杀张某的事，他都全招了。不是我，都是他自作主张。我是让他去帮您消遣一下，给您找点乐子。这小子他妈成事不足败事有余，都是他自己干的。我他妈打死我嫂子！够了。 周俊，你误伤我妹妹，我可以大发慈悲饶你不死。但是你对我恩人下手，就算天王老子来了，也救不了你。张先生，你饶了我吧！大人不计小人过，不想坐牢啊！敢惦记首尔，你本来就该死。敢让首尔出这个东西。 你死一百次都不走，跟上。恩人，再次感谢又救了家妹一次。当年，赵总，合同你的怎么样了？我岳父年龄大了，经不起折腾。恩人放心，合同呢，我已经吩咐手下的人去做了。一旦呢，逆成了，我会亲自送到府上，不劳范王叔叔亲自跑一趟。 傻闺女，你哭什么呀？这是天大的喜事儿呀！咱们王家今天可是双喜临门呀！你这，哎，你这，这乱七八糟的！哎，这周俊啊，还敢惦记我姑娘啊？呸！什么东西？我要是，张婉，乘龙快婿嘛！岳父岳母。 你们这是还叫什么岳母呀？叫妈呀！我们王家能有你这样的好女婿，可真是祖坟上冒青烟呀！<笑>那我以后还能送外卖吗？送，我陪你送。那你今天就是咱们家的救命恩人呢，对吧？以后你想干什么，你说了算。你说了算。就你话多，看看几点了，快让女婿上楼去休息，争取早日。 能让咱们过上一个快乐孙子。<笑>先生，你没事吧？没事。张某，你还有多少事情瞒着我？那个赵总为什么要说你是他的救命恩人？淑儿。你也知道，两年前我出了车祸，
很多事情都记不得了，我也是今天才想起来，两年前那场车祸中，我救的就是赵逸轩。张芒，我相信你，但是我希望你知道，我们两个是夫妻，无论发生什么，我都会和你一起面对的。 三毛那边吐口了吗？两年前的事情，到底是不是他做的？放心吧，老大，他还不会跟那伙人有瓜葛。不过老大您还不准备公布身份吗？杀手团可比两年前强多了，绝对可以保护您和嫂子一家人。现在还不是机会，不过你放心，我不会再像以前那样坐以待毙了。当了两年浪费，我都快忘了自己的身份了。去通知一下手下的兄弟。 暗中保护住二姨家，我也是时候该当个人了。两年前的那伙人到底是谁？就这么想要我的命？女婿啊，你看我和你爸也是糊涂，你来咱们家两年了，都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人家就是你看，我跟你妈呀，就把这各式各样的早点啊都给买回来了。你看你爱吃哪个啊？以后爸天天给你买啊。对，岳父岳母亲自买的，我肯定都爱吃。你看你还这么见外，昨天就说让你叫我妈呢，我又打岔，耽误我这好女婿吃饭了。女婿。 赵总昨天答应说跟咱们家合作，那这个合同你看，这我可没有催你的意思啊，没催你啊。赵宇轩，合同准备的怎么样？没事，我自己去取就可以了。顺路跑一下外卖。爸，妈，那我去把合同拿一下。哎，好。快去快回啊！ 你们还真是熊奶就是牛啊！啊，外卖不让进，谁定的让他自己下来取？我是来找谁也没用，听不懂吗？我是来找赵宇轩的。就凭你，一个送外卖的，也配找赵总？丫头，你这说话未免也忒难听了。丫头，你这说话未免也忒难听了。 你还不乐意了？你也不看看自己是个什么东西，给我们赵总送外卖，别逗了。赵总什么身份？你一个臭送外卖的，我陪赵总亲自见你。你有时间在这跟我满嘴寒碜，给我打个电话给赵轩确认一下。哦，明白了。你是想放弃我的机会吧？我劝你，别来他们小吃天鹅肉了。我一件衣服够你跑一个月的外卖了。 离这么近，你身上那个穷酸味熏透我了。你这种一身假名牌的胭脂俗粉，我还看不上。别拿你的自恋来耽误我时间，我定当你超市。好你个臭送外卖的，给你台阶你不下是吧？小娜，怎么了？长哥，你来的正好，这个臭送外卖的调戏我。什么？哪来的小子，竟敢到我们赵氏集团来撒野，还敢调戏我们家小娜？ 要调戏也是我呀！哎，你打我干什么？你不是说了要调戏他吗？我这也算是为民除害。
你臭葱外卖的，你给我装什么瘾？罗倩，你别浪费时间了。好啊，我倒要看看是你的功夫厉害，还是我的电棒厉害。坐。我都说了，一秒就可以让你倒下，你这人怎么这么不听劝？怎么？ 挨打没挨够是吗？火气这么大，让你躺地下凉快凉快吧。谁敢在这儿闹事？就是他，他不仅把我藏住了，还用电棍电他。还不赶紧把人给我放！真吗？算你小子识相，还不赶紧滚过来跪下！给小娜和强子道歉，然后让他们在你脸上扇10个巴掌。 这事儿就算了了。我找你们赵总，他人在哪儿？赵总在那个方向，专属电梯在那儿。早这样多好。等一下，靠，没有卡进不去。怎么回事？不是让你们留意一下赵总的贵客吗？怎么搞成这个样子了？金秘书，你可算来了。 刚才有一个送外卖的，他说要见赵总，没想着赵总也不能见他呀，没想到他直接硬闯进去了。什么？送外卖的？那可是赵总的贵客，你们可坏了大事了！李小娜，你现在立刻收拾东西，马上走人，不用干了。金秘书，我做错什么了？他只不过就是个送外卖的。闭嘴！我刚才说什么了？ 他可是赵总的贵客，你现在去财务把公司一领，还有你们，赶紧滚蛋！金秘书，我们也是为了集团安危啊，我们真的不知道他是赵总的贵客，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吧！求我没有用，你们知道你们惹的是谁吗？如果那个人发起火来，天王老子都救不了你们。想炸了？今天这个事，你行也得硬，不硬也得给我硬。宋总，没得商量了。 赵雨轩，嘿，我来的不巧了，一点规矩都没有，门不回家啊，话也不回家。宋总，这可是我的贵宾啊，不好客气。赵雨轩，你做生意是不是把这给做傻了啊？连一个臭送外卖的你都舔，还他妈贵宾？我是眼瞎呀？你他妈的！你要是眼瞎就滚回家待着，嘿，别出来丢人现。 你敢这么跟我说话，我看你是活腻歪了。老宋，我叫你一声宋总，那是给你面子，这是我赵一轩的地盘，别在这撒野啊！哎呀，是你的地盘啊，赵一轩呀，赵一轩啊，我好歹是江北市三大家族之一，什么时候江北市轮到你们姓赵的一家独大的呢？老宋，今儿呢，我有贵宾来了。 跟你聊聊这个，合同的事呢，没得商量，恕不远送。哎呀，老赵，什么情况？合同有什么问题？哎，宋总是我的合伙人，我跟周家不是把合约终止了吗？他不知道从哪儿得到的消息，非要呀把我给你们周家断了的合约呢拿过去，要是不给他的话，他就不能死。三大家族不过就是一帮有钱的臭虫。嘿。 你这个杂碎，你刚才说什么来着？我说你们三大家族有一个算一个，不过就是一帮有钱的臭人。赵雨轩可算是知恩图报，至于你们，<笑>哎呀，我真要敬你是条汉子啊！敢在江北市跟我宋某人这么说话的，你小子还算第一个啊！我现在给你一个机会，你现在给我跪下来，敬茶道歉。 我还可以饶你一命，否则，让我道歉，你受得起吗？<笑>哎呀呀，赵一轩，你从哪弄来这个愣头青啊？还真把我给逗乐了。哎，好，我呸！哎呀，那我敬你一杯总可以了吧？啊，<笑>你不需要敬我这杯茶，来，我敬。 老宋，你疯了吧？来，小赵，这杯茶。哎呀！宋总，我给你道歉。
秋晨，你他妈！我刚才说了，我的道歉你受不起。我这个人有始有终，既然说了要给你敬茶道歉，那这杯茶你就必须得喝。来，坐坐，张嘴喝茶，喝完了你就能原谅我了。哎呀，您大人不计小人过，你就别跟宋总计较。他刚才不是还对你横眉冷对的吗？怎么这会儿还帮他说这话？那不好。哎呀，我没帮他说话，我只是觉得你没必要跟他这种动气。老宋，你赶紧给人道歉，咱这事就算翻篇了，好不好？快点啊！看来宋总并不知道自己错。我不管你是谁，你他妈的完蛋了！我现在就把我那保镖叫起来，你就是靠着宋外卖攒了点力气。好，我倒是要看看我那冰王的保镖到底是怎么把你的胳膊给拧上来的。宋总 train the police 滚，我要让他跪下，把我脖子眼的东西给我吃进去。姐，你是斧头翁，今天这个仇我记下了，把你的小子废了，我孙子倒着写。你小子倒着瞧，宋，哎，怀仁呐，您何必跟着姓宋的一般见识呢？正好是个汉子，你可以把他留下，未来啊或许有些用处。关键是这少了他们的投资，我这公司会影响和王家的合作。那不会，您放心吧，就算我啊倾家荡产，我也不会影响跟王家的合作。倾家荡产就不必了，我需要你保住三大家族的身份，未来啊我自有留意。那个谁算了，现在有空吗？这样，我啊给你找了个投资人，等消息吧。对了，那个合同呢，我还等他回去交差。走了，你慢走啊。喂，你好。你好，我是李啸天，是赵先生吗？啊，我是。啊，您是五年前一月登顶富豪榜的啸天集团的李啸天？哎，妈的，查到了没？我要让那个宋文梅的狗东西死无葬身之地！查到了，张莽是王家的倒插门女婿，在江北大学上学。王家，他妈的，王家这种小门小户也知道找一下当狗，吩咐下去，把他老婆给我绑过来，我倒要好好问个清楚。是。老婆，等很久了吧？合同拿到手了，咱们快去给爸妈送去。你还知道我等很久了？你不要以为你拿下合同，我就可以不惩罚你。那全凭老婆处置。你去给我买杯奶茶，我就考虑原谅你了。那好，老婆，你在此地不要走动，我去买杯奶茶就回来。快去吧你。你谁啊？干什么？收着！林毅，你在哪？我告诉你。让你暗中派人保护若若，你们就是这么过关系的。老大，是我疏忽了，我已经调查清楚了，姓宋的就是把嫂子绑到这个地方了。我告诉你，如果若若有事，你和姓宋的谁也别想往。你在这守着，别让任何人进来。联系一下善后的人，
准备收尸。是。送外卖过来了没？门口的人说了，他已经在来的路上了。就他自己？好，他敢单枪匹马的闯进来，也他妈算条汉子。给我听好了，议会来了之后，谁要是拿下那个废物，老子赏钱10万，还有后面那个娘们。说。哎，姓宋的，你他妈昏迷了是不是？嘘，冷静，你老婆可在我手里呢。你有见没见？我们两个恩怨，你绑我老婆干什么？我要是不绑你老婆的话，你能乖乖的过来认输吗？啊，兄弟，把我这回张下来绑起来。你给我最好乖乖的，否则的话，你老婆能不能看到明天的太阳都不好说。怎么，你要反抗不成？宋老板明鉴，我动都没有。是你手下的废物太没有胆子了。听见了没？人家在说你们他妈一个个是废物，你们能不能给老子长长脸？别让人家瞧扁了，咱们这么多人呢，还怕他个什么？给我上！张猛呀，张猛，我真的欣赏你，单枪匹马的你跑到我的地盘上来。我之前呢，只是觉得你是一个住宿外卖的，现在看来，那他妈是我格局小了呀！啊！你把我老婆放了，我任你处置。好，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我也是一个守约的人，你看见了没？我就没动这娘们一根汗毛。既然你他妈的来了，咱们这账就应该好好算一算吧。我劝你最好别乱动，否则别怪我手上这把刀无眼。你是谁？皇上可是曾经杀手团的御委长呀，是老子花了重金聘请。但是你这个臭送外卖的根本不知道杀手团这么大的名气，在皇上面前你屁都不算。王毛，你不认识你是什么东西，也配让我认识你？想让我放了你的老婆也不是不可以，毕竟我也不是什么小气的人。哎，咋这样子，你让我手底下的兄弟把你的四肢打断。哎呀，你从我这刮着爬过去了，放你们一条说怎么样？我这也算是打动了吧。当真？当真当真，我这宋人说话绝对算数，但是我得看你这个诚意了。我劝你最好别耍花样，我知道你的身手快，但你肯定没我的刀快。好，让你的人动手吧。好，打。好好好啊！这外卖可真不是白送的，这棍子都给我干折了啊！但是要这个钢碗硬吧。哎呀，你羞辱我的时候，他怎么想到你也有心眼？我已经照你说的做了，现在可以放了我老婆了吧？不行，还问你，你妈的，到底是什么关系？我就不相信你一个王家的积蓄会值得他这么捧你。我救过赵夏和他妹妹的命啊。哦，这我就想得通。好了，我的问题问完了，现在可以把我老婆给放了吧？不行不行不行，你还差一件事情没有做。来，现在就他给放了！哎，小宋，你还真是真骚我！我这什么？我知道你们都是花钱办事。所以让你们现在离开，
最后可以少你的一命，张马，哎，你这是不是疯了？你现在手脚贱吧？难道你现在还要跟我仇几家？这是兄弟动手吗？去，老老实实的从你这爬过来，丢脸总比丢命强吧？对不起啊，我忘了，张先生。 现在手脚都被打断了，这爬行样不方便了。来，兄弟们，放了他！张马，现在这个社会，他讲究的是势力，讲究的是背景。啊，你一个送外卖的废物赘婿，你拿什么和我斗？啊，哼！ 老子告诉你，你现在给我爬过来，我还可以留你一条命。但我还要好好谢谢你。有趣，我来会会你。你这身手，妈带你回家，还敢在老子面前打情骂俏，好不好？ 你这个废物，要给我上呀！真是他妈是废物！王八，你这个愣在那干什么？怎么把那么多钱抢进来？是干尸的吗？快上呀！还要多少？你就是杀猪榜排行第一的浮屠，是小的有眼无珠，没认出来你。什么？ 你就是浮屠！什么？你就是浮屠！不可能！你一个送外卖的，怎么可能是杀猪榜第一的浮屠？浮屠消失两年，代表杀猪坛的信望，由火眼网、灵眼贴身保管。如果他不是浮屠，身手还算不错，胆子也大，把这里清理干净，明天去找灵眼报道。 是，宋总，您这是要去哪？我在这儿，我还没钻您口袋呢，你怎么没走？浮屠大人，都是我眼拙，都是我该死啊！浮屠大人，你饶我一条贱命，我以后给你当牛做马。 兄弟，不要杀！你刚才可是饶了我命，我怎么杀你呢？谢谢浮屠大人，哎，多谢浮屠大人不杀我，我给你10秒钟的时间，马上滚出这儿，否则我就当你想把命留在这儿了。哎呀，好了，浮屠大人，不好了！哎呦，老大，那个还用不用追？不用，外面有人等他。站住！ 火阎王，嘘！这大晚上的，别吵到别人休息了。我想起来了，你断我老大双手，今天我也断你只手。既然你不说话，那我就开始了。 你敢跑我大嫂，我以为你有多大能耐了？你也不经我耳啊！萧炎，宋氏集团的中央工地出事了，可能十几号人。是浮屠干的吧？是的，三大家族的宋当家因为私仇绑架了浮屠的夫人，所以咱们要去处理吗？这小子才隐姓埋名了，竟然把众人围我，还以为他有所长进，竟给老子惹事。 叫外子弄两车车先来吧，然后再弄车回内府，压住了，赶紧点儿，别让浮屠发现了。你好，你怎么了？哪里不舒服吗？我
柔柔，你干嘛？那人看起来怪怪的。和他看起来好像低血糖的样子，没关系啦。给你，你吃了这个很快就能好了，拿着。你叫什么名字？叫王柔。先生，先生，你没事吧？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快起来！先生，你没事吧？放心，有我在就没有事。柔柔，你放心，有我在你一定不会有事的。等我查清楚了两年前的真相，我就把一切都告诉你。我现在在家，说话不方便。一会儿你来三王马路的停车场来找我，把事情好好跟我说一遍。傻老婆，当然是在家了。我不是被绑架了吗？绑架？老婆，你做噩梦了？你别骗我，说。其实你昨天被绑匪绑架了，万幸警察叔叔行动迅速，人贩子没走多久就被抓过来了，然后我就把你救了回来。你少骗我，人贩子抓我干什么？现在江北市谁不知道咱们王家跟赵家达成了合作，现在啊有无数双眼睛盯着我们，以后啊你出门就要更加注意安全了。老婆，我虽然是正人君子，但是也架不住你。我也没有让你。柔柔，这也就是看在你还没毕业，要不然我非得先把你再把你。嗯，啊，你先乖乖在家睡觉，我先把外卖送了，别耽误了晚上的庆功宴。嗯嗯。哎，你听说了吗？昨晚那个宋氏集团的宋总昨晚自杀了。哎，现在的年轻人压力真是越来越大。什么自杀呀？我可听说了，整个手指头都被切下来一根一根按位置摆放好的。据说甚至还比了个耶，谁他妈自杀这么变态呀？哎，但是人家也写了遗书了，经过鉴定确实是这样写的。到底怎么回事？老大，出事了。昨天我去工地现场，发现已经被人处理。我查了一下，应该跟萧野。萧野，南城的地下化石人，手段了得。不过这都不是最重要的。有话直说。我昨天查看了一下他们善后的手段，发现这萧爷很可能跟两年前的事情。你在暗中继续调查，今天晚上是王家和赵家的合作庆功宴，我会想办法查清楚萧爷的事情。记住，千万不要暴露我的身份，虽然我们可能已经被盯上了。明白。彤彤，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老公张莽。张莽，这是我最好的朋友孙彤，他刚从国外留学回来，我俩也好久没见了。你好。你好。哎呦，这也不错呀，你俩一个吧，他让给我。好啊，不过我得好好找找结婚证，我忘记放哪里了。好啦，你不要开玩笑了，我会当真的，我可不希望自己最好的朋友和我老公搞在一起。是吗？你得把他看好，说不定哪天他就被我抢走了。好久不见，苏桐。那我先走了，张莽。刚才彤彤的话你没放心上，我先去找爸妈迎接宾客，在这等我。好。
好，我在这随便找些吃的。那个女人是谁？怎么会知道我是浮屠？哟，这不是王家的费用赘婿吗？怎么，外卖送完了？瞧你说话说的，都是一家人，相互支持一下嘛。你说我现在要是点份外卖，能指定让你送吗？对对对。我也点一份，哎，刚好我们家狗也没有吃，给它也点一份，跟孙卫给谁不是送？刚好给你，是不是？怎么跟你说话呢？你们两个到底是谁的人？什么事儿？说来让我也听。师哥，这位是，这就是王家的上门女婿张莽。原来你就是那个吃软饭废物，怎么我们认识吗？看来我萧爷这个眼前的红人，现在也算叫上号了。我们生哥和你说话呢，你在这端着蛋糕摆什么造型啊？这里没你们说话的份儿。你他妈！你个废物赘婿，竟敢动手！哎，你到底是谁？萧爷派你过来有什么企图？明啊，他知道萧爷的话，看来你也不是那种不知天高地厚的蠢材嘛。无论你们想干什么，我劝你最好想清楚，敢在这对我动手，我会让你们付出难以想象的代价。是吗？我看你刚刚手里好像握着什么东西，不敢在大庭广众之下拿出来。难道你想对我动手？你就不怕一会儿我上面的人来了？你们到底想干什么？你刚刚啊，动手打了我的人，还把蛋糕蹭在了我身上，你居然还好意思问我要干什么？张莽，你是不是活够了？老公，这是怎么了？是啊，我早想好，现在想走，怕是也走不了了。如果一旦发生什么，一定要你自己来救。哎，这位是？这是我二叔王强家的女儿。就是他非要嫁给那个废物。看来啊，大名鼎鼎的张先生，哎，老婆还挺漂亮的嘛。不如今晚就把他留给我吧。什么动手？张莽，你要干什么？你敢动我？看来是有他主子来了。你要为你现在做的事付出代价。要是王家的人一会儿要是命没了，那可都是你干的好事。赵家赵静小姐到了。老公，你赶紧为我做主啊！张莽，你完了！现在我家主子来了，我看你怎么嚣张！哼，这位啊可是赵静，我表叔赵逸轩的亲妹妹。刚才啊，你那样对我，就是在打我们赵家的脸，你死定了！赵静，刚才的事你也看到了，该怎么办？随你处置。好一个随你怎么处置！看来你是知道了我们赵家的厉害，得罪了我就等于得罪了三大家族，得罪了萧爷眼前的红人。表姑，你打我干什么？让你出来见见世面，你就是这么见的吗？刚才说过的话我已经听见了，你认为你可以代表赵家吗？不过是帮赵家给萧爷跑了几次腿，才敢说自己是萧爷面前的红人。脏东西，还不赶快跪下，你张先生道歉。老姑，你说什么呢？你让我给他道歉，他还打的我。你知道他是什么人吗？不就是一个王家吃晚饭的废物赘婿吗？还是个臭送外卖的。住口！他可是我们赵家的救命恩人。什么意思？张先生，他刚从国外回来，什么都不知道。您大人有大量，能不能放过他？算了，也许是我今天太紧张了，不过就是几个还没有长大的毛头小子，让他们滚。文若，你先去帮忙老公，我有些生意上的事情，我向张静请教。今天的宾客里有萧爷的。恩人请放心，今晚所有的宾客都是我跟我哥亲自核查过的。不过确实有萧爷家的人，她是萧爷的孙女，叫孙彤。
那个孙头是什么来头？孙头刚刚从国外留学回来，论背景绝对跟你。看来这两年前的事情是萧炎没跑。恩人，是有什么事情？我可以帮上。刚才听你说，赵深帮你赵家给萧炎跑过几次场，你们跟萧炎之间有来往？倒没有什么生意上的来往，不过萧炎毕竟是我们这边的地下化身。哥哥自从经历了你那件事情之后，便来到了江北市东山再起，总要跟萧炎打个招呼。恩人，您是被什么人盯上了吗？还是身份暴露？你说孙总没问题，那他就没问题，那就只能证明知道我真实身份的是萧炎。可是萧炎是出了名的明事理之人，如果您没有得罪于他，他必然不会向您出手。三大家族虽说明面上是江北市的天，但也都受恩于萧炎不少。这样，你利用三大家族的身份帮我调查一下萧炎的底细，有些事情杀手团调查不到。是。阎王，是时候该会会那个萧炎。糊涂，看来还不知道吧。爷爷，演的太假了。你从小就爱玩这些杀手游戏。那我喜欢玩，不是陪着我玩吗？爷爷，今天见到你，糊涂。这么多年了，你总盯着那一棵树，这个人很危险的。不值得，我就是喜欢他嘛。小妞，他模样不错呀，跟哥们儿玩玩。走开，没空搭理你。哥们儿就喜欢这种，骑着烈马才有劲儿。你越反抗，我们是越兴奋啊！别碰，别碰！妈的！没本事还学人家光天化日之下强抢良家，强抢不良少女，滚！谢谢你，送你了。哎，我还能再见到你吗？你还是别见到我了，我比他们危险得多。爷爷，我做什么你都会支持我，对不对？今天庆功宴结束以后，全江北就都知道我们王家是赵家旗下，也都知道这个合同是你谈来的。我看谁还敢羞辱你？他们倒是得有那个胆子，我可是王家大小姐王柔的老公。老公，孙彤。你认识吗？孙彤，他是谁啊？少装了，孙彤那个人我最了解，眼光高得很。若是一般人，他才不可能说出今天那些话。老婆，我发誓，我真不认识他。我要是认识他，出门就被……呸呸！别乱说，你都不知道，孙彤今天看你的眼神，都快拉丝了。那你要是怕我被他抢走，那你就离他远点。少臭美了，你还能被抢走？也不知道当初怎么想，脑袋一热就嫁给了。那现在后悔也来不及了。你害怕啥？窗帘都没拿。你们还真是阴魂不散啊。哥，外面有几只野猫在叫，我去喂他们一下，一会就回来。
老大，我被发现了。李兰达察觉了，元旦继续打草惊蛇了。看来他确实不知道两年前的事。是，不过我们有必要这么怕他吗？他是浮屠，我亲眼看见他用一根铅笔杀光一整个帮派。赶紧回来吧，再不走就来不及了。大半夜的。不愧是浮屠，消失了两年，风采依旧。问你话，你摆什么谱？武侠小说看多了是不是？来，告诉我，这是什么？谁派你来的？我是不会说的。你杀了我爸！回答错误。接下来，你的痛感会放大无数倍。放心，我不会让你死。我说，是翔。该死！处理掉了，要把浮屠也处理了吗？你杀不了他的，有那么夸张吗？这还真是个怪物。果然，我的身份他们已经知道了。那些人究竟是谁？两年前为什么要追杀我？难道真的是萧炎？爷爷，我被发现了。什么？老大，您在哪儿？我现在带人过去。没事，我已经解决了。你现在立刻去据点，我有事要问他的。皇上，爷爷，皇后。爷爷，从监视我的那个杀手那来的，你认识？我刚要问出点什么，他就被人灭口了。不过他临死前说了一个萧字，应该就是萧炎。老大，说的是萧炎，我还真有事向你汇报。两年前您消失之前，这萧月晴找他们杀手团的代理，也就是算盘，想委托您去分身。后来您失踪了，我也是最近才查到。看来和萧爷见面的日程是时候往前提一提了。爷爷，我查的事情怎么样了？不知道对方是敌是友，谈判总需要点筹码。这还需要您操心吗？已经给您准备好了。那么早？对呀、啊，我和彤彤约好了去逛街，他好不容易回来一趟，我们可得好好聚聚啊。你们要去逛街，我也跟着一起去吧。我说，我以前说去逛街的时候，怎么没见你这么积极啊？你说，你是不是背着我和孙彤什么瓜葛？老婆大人，天地良心。我只是怕你拎东西累着了，我发誓，我只会乖乖的当一个拎包仔，绝对不会和那个女人说一句话。行啦，去洗漱吧，要是晚了，我可不等你了。彤彤，不好意思啊，我来晚了，张莽他非要跟我来，你不介意？当然不介意啦，高兴还来不及呢。这样我们就有免费的司机了。姐夫，我不想开车，要不你来开。我柔柔比我大几个月，我叫你一声姐夫不应该吗？你怎么确定我会开车？你在背后调查我？那当然了，好闺蜜的老公是什么样的人品，我得把把关。而且对你的了解不是这样。一会儿我们再去商场逛一圈，我想给我爷爷买条领带。
好，你什么表情啊？你这不是不行吗？喂，钱少，逮住了！孙彤小姐确实跟那男的在一块，你要不要过来看一眼？好。彤彤，我想去上个厕所，你和张某在这等我呗。彤彤啊，你和你爷爷到底在厕所学什么东西？哎，果然已经不记得了。我们之前见过。像你这样大男人，对我就是老虎。等了很久。他根本不是有功夫的人，真是。不疼啊。只要你愿意，我们都是你的。你放心，我不会让你们知道。彤彤，行了，到底来干嘛？还有，谁允许你那么叫我的？什么阿妈狗？啊，我在身边走，岂不看看自己的身份？这样吧。我出钱，你现在打车给我滚！这个二百五是谁？他叫钱江，是三大家族钱家的少爷。钱家一直想和我们孙家合作，但我爷爷不同意。这个家伙就把主意打到了我身上。彤彤，行，不客气，老大。彤彤，你居然为了一个野男人，你打我！妈的，还愣着干什么呢？给我杀了！你们敢！女孩子打架，妈的！你小子喜欢出风头是吧？我看你是不知道死不怎么写。我可告诉你，我的保镖那都是各顶各的好手，弄死你就跟弄死一条死狗一样。妈的！妈，麻烦你快点，我老婆回来了，别耽误时间。老婆。你还有老婆，你还是头目，我今天非给你三分钟时间，垃圾头子滚！你为什么不想再见到我？给我等着，起来呀！不愧是夫妻，太帅了！陈彤，你作为萧炎的孙女，永远记得我。我不信你接近我没有智慧，老实交代，否则就命。我没有恶意，我你干嘛呢？他刚喝水呛到了。放心，我没事。喂，爷爷，我知道了，我一会儿就带他去见你。咱们今天就逛到这儿吧，我送你回去。我爷爷想见你，一会儿在南山的夜宵酒店，我会把门卡之类的都告诉你。不上车吗？那就辛苦姐夫送的啦。好啊，待会儿送完你们还要去送外卖呢。今天逛街耽误时间，指不定还要加班呢。你好，方先生，再交给我吧。有点意思。
拜见浮屠大人。什么意思？迫不得已，请赐教。请我来，还要试探。有趣，我们一起上。浮屠，几年不见，身手不减当年啊！你就是萧逸，你就是萧逸。哈哈哈！道上的人给面子，叫老朽一声萧逸。不过在你浮屠面前，我可不敢当。南平的事情是你做的，不错，你让人监视。萧家前段时间确实派过人。简直是胡闹，不愧是浮屠啊，这些你都能察觉到。那两年前的事情也是你做的。两年前我是联系过你们杀手团的打理人，叫李小田，我让他帮我来找你，可你失踪了，最近才打听到你就躲在江北。所以你为什么要派人杀我？我杀你？老头子别装蒜了，我早就让人调查过你，真不愧是南城地下化石，你的生平干净的像伪造的一样。给我拦他！浮屠，当年真的不是我派人追杀你的，其中一定有误会。证据就在这，你还想说什么？这是什么？我在道上混了这么多年，你去打听打听，是老子干的，老子就认；不是老子干的，我死也不认。我忘了告诉你，你孙女的命门也被我下了阵，你，她很快就会下去陪你，所以，死吧。浮屠，你什么意思啊？打我也就算了，为什么要动彤彤？他可是……我确实怀疑当年是你下手追杀我，太多的迹象都指向你。但是有些人可以了，我也没办法确认，所以只能试一试。什么？你试一试？就把我的手下都打残了，还拿我的孙女来威胁我？任何有可能伤害到柔柔的人，都要提前。如果说这几年一直是我在暗地里帮着你的，少说这种模棱两可的话。孙童呢？把他给我叫过来。我劝你最好别耍什么花招，否则我动一动手指，你的孙女就会死在你的面前。你快！小姐，逍遥要见你。爷爷真是都不看看自己手底下人几斤几两，他们都在上面。是佛陀点名要见你。岩浆，你到底要干嘛？你信不信我让你这辈子都看不到我？哎呀，孙童，你不会以为有东西，要不是看在你背后笑，以你这姿势。带走！啊，对了，回去告诉萧炎，让他今天晚上十二点之前带着股权转让书上李成平家的公寓走，后悔时不后悔。哈哈！少爷，少爷不好了，小姐被人抓走了！什么？谁干的？是陈家。你们是干什么吃的？怎么能让人把人抓走呢？钱家的人抓孙童干什么？这说来啊，跟你我也有关系。现在三大家族的宋家家主已死，现在钱家那就想通过跟我联手搞你家族的，我也想找人帮忙把他家给灭了。
你放心，既然我把你的属下打伤了，孙彤我一定会帮你救出来。不过你要先答应我一件事情，事成之后你要把这两年的事情都讲给我听。说起来啊，我还真不想牵连你，可是我那个孙女啊，这两年对你念念不忘。浮屠啊，我孙女的命就靠你了。天将你狗娘养的畜生，把老娘放了，听到没有？你把你打脸，你骂都认不出来你！王八蛋，狗东西，放开我！严童，我希望一会儿到我房间的时候，你还是这么的有活力。哎呀，再过十分钟，我要是不来，就撤。可是钱少，还没过生日，还有一个多小时呢。你傻逼吗你？啊，我钱家是那种守信用的人吗？只要你把。孙家的产业，孙彤这个人，我还要。就是你，你们三大家族的事情我不想知道，把人放了，我有些事情，晚了我老婆那边就……你还是上当了，浮屠，什么意思？你该不会以为我绑架孙彤就是为了吞并孙家吧？你消失了两年，警惕性变差了，出来吧，吴天。想必这位不认识，这位虽然不在你们杀手榜单上，但是他的能力也绝对是数一数二。奴婢才是杀手榜首，若是在连战多头的话，我要被反废。窗神怒，怎么是觉得自己太丑了，见不得人是吗？一个好的杀手不让人发现死尸，这可是你教我的。不错，还有，是我做了事，浮屠。浮屠，是你，雨雪，你叫我哪个名字？在你和林烨抛弃我的那一刻，我就已经死了。当年的事，是我对不起你。别惺惺作态，浮屠。你真让我恶心！今天是你死，就是我吗？老大，老大，你怎么受这么重伤？是谁？林烨，跟我动手的是林雪。什么？不可能！老大，你什么意思？林雪，不可能！我知道你很难受，但我确定。我没有看错，他明明已经死了。这个就是我要你，林雪是我的妹妹。两年前我们跟老大执行任务的时候，事态紧急，我没来得及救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她不仅没有死，而且还变得更加强大。
老大，不管怎么样，我一定要找到他，他是我亲妹妹。不管什么原因，总是要面对他。老大，你的手。我也是。哎，乖孙女，没事吗？小爷。啊，行了，别。 大爷，跟别人快叫医生！究竟是谁在我对面？林雪又是怎么回事？雪莉又没有头绪了。孙彤，大半夜的你在干什么？到底想做什么？你弄疼我了。抱歉。 今天晚上发生了太多事，不是你太紧张了。孙彤，玩笑不是你这么开的，我已经结婚了。你还真是一点脑子都没有，有这个隐忍在，你知不知道我随时可以要了你的命？我知道，但我相信你不会伤害我的。你还记得这个吗？这是。你果然忘记了，三年前你救过我。 没想到当年那个小太妹，居然长成这么漂亮的大姑娘了。你想起来了？你穿成这个样子，我怎么想不起来？孙彤，我已经结婚了，我爱我柔，并且只会爱她一个。谢谢你的喜欢，但对不起，不能接受。是吗？ 那如果他知道你的真实身份呢？他知道你这些年来一直都在欺骗他，他还会接受你吗？司徒，你到底想干什么？你好好休息吧，爷爷一会儿就来看你。是我先认识你的，你为什么不能喜欢我呀？ 浮屠，多谢你救我孙女回来。废话少说，答应我的事情你别忘了。想必我孙女已经告诉你了，三年前你救了她的命。她就让我一直暗地里调查你。当我得知你就是浮屠的时候，我就通过关系把她送到国外去了。说两年前。 就像我说的，我一直在暗地监视你。即便不想让你和彤彤扯上关系，但你毕竟是他的恩人嘛。所以，两年前的人，我调查的那些人无一例外都不是江北本地的，更像是有人招揽五湖四海的人，专门对付你的。那次行动。 任务太大了，我呀也只能为你善后，然后再去调查你的行踪。你作为第一杀手，结下的仇怨数不胜数，就是我费尽心机，也没查出那个人的头目是谁。在这江北市还有萧炎，你就别再说那阿谀奉承的话了。江北市三大家族，宋钱两家都被铲除。 你的动静也太大了，想收拾你的人能不知道你还活着吗？像这么说，想必是有好方法了。晚辈愿意向萧老请教一二。告诉所有人，浮屠还活着，而且将是三大家族的统领者。在江城，三大家族权势滔天，萧炎想必也是看中了这点，才准备从地下掌握地上的吧。原本。
江北的三大家族是江北的天，那我们孙家也是江北的地，即便是不参与进来，我也如鱼得水啊。哎，看来萧爷确实是个知恩图报的人。你救了我孙女一命，我就要保你一世平安。我要让你坐上三大家族的位置，只有联合孙家、赵家，你才能有更多的布局。唐总，你这么着急叫来干什么？找张莽啊？跑哪儿去了？急死我了！不用着急，张总他跟我在一起。在你这儿，他没事吧？你会啥？不用啊，是这样，是钱家的人跟我们孙家起了冲突，就把我给绑走了。当时情况紧急，是张莽救了我，但是受伤了，怕你担心，所以就没有回去。受伤了，他人在哪儿？没事儿。你俩真是，怎么做什么也不跟我说。那难道真有个三长两短？他现在他在上面跟我爷爷谈事儿。彤彤，谢谢。谢我？你不是在质问我点什么？我为什么要质问你？卓若，真的爱张莽吗？当然啦，我如果不爱他的话，又怎么可能爱他？那你在意他吗？你问的这些问题奇怪。如果你真的在意张莽，那你怎么会不好奇为什么他这么晚还和我在一起呢？彤彤。其实你们两个早就认识了，对吧？你怎么知道的？看来我没有猜错，你是我从小玩大的朋友，他是我日夜相处的爱人，哪有什么异常，可能发现不了。你也太聪明了吧！大概三年前他救过我，算这一次，张莽救了他两次啊？没错。你这一脸放心的表情什么意思啊？你难道一点都不好奇他是怎么救我的吗？你要是想说的话，我自然就会知道了。所以呢，就是这样子的。他在我眼里是个英雄。这些年来，我一直在找他的消息。前阵子你告诉我他是你老公，我真的好惊讶啊！我没有想到我们竟然会这样的方式再见面。原来是这么事情。经历这么多事，柔柔，我问你，你能和张莽离婚吗？啊，你们两个不合适。相信我，我让你离婚是为了你好。这话什么意思？你们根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你跟着他只会害了他，更害了你自己。张莽救过我的命，所以我随时可以为了他去死，他想要的我都可以给他。那你呢？除了拖累他，你还能给他什么？我实在不明白你说的什么意思。王柔，你怎么还不明白？我跟你说，根本就不是你以为的那个样子。仔细想想，你真的了解张莽这个人吗？你这话到底什么意思？有话直说。我问你，在你嫁给张莽之前，你了解过他的身世吗？他是做什么的？你知道吗？我不知道。但他如果想告诉我的话，我自然会知道。好吧，你听好，你的爱人张莽，他的真实身份是个杀手。彤彤，你这要是在开玩笑的话，那这个玩笑开得也太大了。没有跟你开玩笑，你仔细想想，要是光靠送外卖就能有这样的身手，那我们遇到危险，直接点十份外卖不就全都解决了吗？你说的是什么？千真万确，张莽他不仅是一个杀手，他还是地下杀手排行榜排名第一的杀手之王，代号屠屠。我你这个傻女人一直被他蒙在鼓里，现在你知道了吧？我让你离婚真的是为了你好。所以你让我和他离婚是因为你觉得我和他继续在一起的话会有危险，对吗？那当然了，你可是我最好的朋友。可是我不在乎，
况且我和他在一块儿才是最安全的，毕竟你所说他可是第一杀手，可那也是最危险的呀，他的仇家不计其数，五分钟就能要了你全家人的性命，你难道一点都不害怕吗？我是不是还没告诉过你？先生，先生，你没事吧？好说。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快快起来！先生，你没事吧？放心，有我在就没有事儿。我这就送去医院。走。哎，先生，先生，起来，起来。韦礼教授，请问腹部贯穿伤该怎么处理啊？怎么回事？你是在病房？说好了，还是先手术。不过妈妈，我记得你是心理学专业的，为什么要找你外科呢？哎呀，你赶快告诉我吧。哎，你醒了？你先别说话，我问你啊，我们之前是不是在哪见过？刚才你昏迷的时候，我恨不得把从小到大所有的事情都回忆一遍。我终于想起来了，几年之前我是不是给过你块糖啊？跟你说的这些我都没有印象。你不会是失忆了吧？完了完了，你要是失忆的话，我怎么找你的家人啊？我爸妈也快回来了，我该怎么解释呢？没关系，我可以自己。我不想作为一名医生，照顾患者是最基本的职业素养。你放心吧，在你完全痊愈之前，我是不会丢下你一个人。老爷，王蓉小姐来了，来带两个。爷爷。哎呦，我的宝贝乖孙女来了。你也知道爷爷喜欢古玩古董，可这个木乃伊是不是也太……呀，不是不是，他是我朋友，他叫……他叫张朗。他受了重伤，脑子出了点问题，所以就暂时放你这养一段时间呗。我还得上学，我先走了，再见，爷爷。哎哎，老爷，这怎么处理？还能怎么处理呀、啊？小祖宗都发话了，先找个房子让他住下吧。小子，你确定要动手吗？一点情面都不留了。王老爷子，我感谢你收留我，不过在这世上讲不得情面，我盯上的好不了。想不到我王某人养虎为患了，动手吧。杀！杀！将军，张老又赢了。小姐，张先生，该吃饭了。吃饭，吃饭。嗯。小哥，我看我们家王柔对你有点意思呀。我看你也有点意思呀。老爷，我查清楚了，他叫浮屠，应该是失忆了。我的日子不多了，我要给王家留一个保障，至少王柔，看他是个什么人。当年他明明接到了暗杀我的任务，可他还是放过了我。这样的杀手，我有什么信不过的？这件事情不要告诉任何人，我要赌一把，我要把浮屠和王家绑在一起。老爷，
你真的要把王柔嫁给浮屠吗？这是遗书，也是遗嘱。等我走了，你就把它交给我儿子。他和曹林再怎么混蛋，也不至于连我最后这点遗愿也不满足吧。您怎么来了？这小伙子。我今日来是给几位送老人粉丝。我就知道你不长眼，怎么你看什么看？这是什么遗嘱？分钱没留不说，还给王柔指了个婚。你叫什么张马的？是谁我们都不知道。苏若阿姨好，我是张马，受王爷爷所托，会在以后的日子里照顾好王柔。你别做梦了，就凭你这个穷酸相，也配娶王柔？我们王家虽然比不上三大家族有权有势，那在江北市也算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就是。别以为老爷子指婚，你就可以到我们王家入赘了。柔柔跟你都不认识，谁说我不认识他？我愿意嫁，这是爷爷的遗愿。难道你想让爷爷的地下还为你操心？所以，就因为了你爷爷的遗愿，你就决定嫁给他？这也太草率了吧！也不全是因为爷爷。主要我不想成为父母维系商业的连营工具，所以才选择了张总。我不明白，如果你只是为了逃避联姻，那你为什么不愿意接受我的提议跟张某离婚呢？那是因为随着两年的时间过去，我已经爱上他，而且我很确定他也很爱我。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他很有魅力，是吗？否则也不可能因为他救过你一次就喜欢他，对吧？你想明白了吗？跟张莽那样的男人在一起，往后的日子注定不会安定的。毕竟今天从你口中得知他的身份，我才明白爷爷为什么要给我看他指纹。当年爷爷因为商业斗争被派人暗杀，后来侥幸逃过一劫。张莽，仔细想想，爷爷当时那就是被张莽放过，那他是个明辨是非的人，我有什么理由和他离婚？难道就因为他是个杀手？不管他是谁，是外卖员也好，是杀手也好，那都是我的。我会祝福你们的，但是我不会放弃和张莽的感情的。好啊，有人喜欢我的丈夫，说明条男的眼光很不错喽。不过我还是要提醒你，虽然他现在确实能很好的保护你，但你也会成为他唯一的男人。又王家姑娘来了，爷爷。那小子在里边，你去看他吧。还有什么事？柔柔，你怎么来了？没事吧？好了好了。我没事。疼，我知道错了。你错哪儿了？我不该夜不归宿，我不该让我老婆替我担心，我不该私自去见别的女人。还有？还有，我不该有事瞒着你。其实我跟孙彤早就认识，但我们真的不是你想的那种关系。我想听的不是这个。真的，我发誓，我们两个真的没有什么。刚刚孙头已经跟我说了，你是他的救命恩人，所以我问的不是这个，我需要你向我解释是你的身份，杀手榜第一的资格。柔柔，你都知道了。所以如果不是孙头告诉我，你还预备瞒我多久？柔柔，你别生气，这事就算孙头不告诉你，我也准备要告诉你的。那你为什么要瞒着我呢？两年前你救我的时候，我失去了所有的记忆。直到上次你同学和我聚会，我出了车祸，我才想起一切。我本来打算找个机会跟你坦白的。你还没有查到暗中要杀你的凶手是谁，对吧？现在暴露身份只会对我带来危险，对吧？是。
把我当成什么了？你把我们的婚姻当成什么了？这对你来说是对我保护，是吗？我对你来说就是如此寸入不堪，是吗？我是你的累赘，张某，我是你老婆。你是一个外卖员也好，是一个杀手也好，都是我的丈夫。夫妻不就是要有一起面对一切的勇气吗？是我太自以为是了。我不许你再有任何事情瞒着我。好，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与之相比，你的身份所带来的危险，对我来说都不值一提的。放心吧，柔柔，我不会再坐以待毙了。现在有你作为我坚强的后盾，我一定会揪出两年前的那伙人，绝对不会再让你置于危险之中。你有头绪了吗？该怎么做？我能帮到你什么？我会让组织里的人暗中保护你的家人，你要做的就是时刻警惕四周的危险。我已经和萧爷达成了共识，他会帮助我成为新的三大家族的主力人。今天就在这里录下吧，明天我去找一个老熟人，他是解决这个问题的关键。哟，算了，怎么今天没见你在孝天集团那吹空调，怎么跑这儿来了？你这好歹也是杀手团的代理人，怎么不给自己配个好的装备啊？我又不像你们高手天学有真功夫的，没加过事儿啊，能用就行了。怎么着，你这么高兴？当然是有好事了。哎，对了，今天怎么就你一个人在这儿？阎王？哎，阎王啊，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啊，好多天都没见你了。估计是去找明雪。他不是两年前那场任务里死了？这事说来就话长了，不过可以确定的是他没有死，并且有两年前的事情。所以你这么开心是想要对策？之前咱给到一些投诉的事情，尽快落实。虽然说要带着我们重新组建三大家族，有了更强的势力，以后查些事情还更方便。等我手上忙完了，我立刻就去办。只是啊，没事，是吧？我希望咱们第一杀手浮屠大人借此机会好整以待。哇！就知道让那个姓孙的老贼一直暗中盯着张王，不是什么好事。他居然为了张王要出山，如果被他夫妇查到我们头上，那岂不是咱们的计划就提前了？召集那些养在外面的杀手，有些事情让他知道了。老大，在这之前，你先帮我办件事，记得让那个人等夫妇走了再动手，千万别给他这出好戏。是。现在什么情况？现在的情况就是这样。孙家家主萧爷爷跟我们当时有一些交情，但是有一点啊，我真没想到你能把他老人家请到山。不过我还是有个疑问，您这仇人这么难对付吗？对方的手脚很干净，留下的信息少之又少，几乎没有留下任何痕迹。但是您这样高调，不是把自己暴露在外边了？舍不得孩子讨不着了，现在只有拿下三大家族这个名头的事业，我才有可能调查出真相。你别担心，我已经安排李啸天跟你见面了。好。赵总，李总那边刚才传来消息，约你下午见一面。好，想到李总动作这么快，快没事，请你出发。你昨天晚上跑哪儿去了？也不知道跟家里打个电话，害得我和你爸一直担心你。啊，你以为我们王家还跟原来一样？那我们现在是赵家旗下的产业，多少双眼睛盯着咱。我和张莽在一块呢，能有什么事儿啊？你们两个别老草木皆兵的行不行？什么叫草木皆兵？我和你爸是担心你们。最近啊，咱们家附近总是有一些奇奇怪怪的人，万一你真有什么危险。妈，这是怎么了？生那么大气？女婿啊，你可回来了。你说你和柔柔住外面，怎么也不跟家里说一声？
害得我和你爸一宿都没怎么睡。爸妈，是我考虑不周，让你们担心了。我保证，以后绝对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你找赵总聊过了吗？怎么样？喝大水，不能说。虽然说咱们已经跟赵家签了合同，但业务一直没有推进，是不是他们那边投资有什么问题？爸妈，我有一件大事要跟你们讲。虽然听起来有些不可置信，但是我保证我说的都是真的。我是江北市杀手团的第一杀手。女婿，你不用这拿这个来考验我和你妈啊！你看，我们既然承认了是吧？那就不管你是什么职业，那我们都认可。咱们这送外卖的，我不管，是不是？他说的是真的。爷爷当年差点遇上那个杀手，在看了咱们家全家福之后，就放了那个杀手。我虽然是杀手，但我也不是实杀手型。我这次要跟你们坦白，就是要告诉你们一件事情：我跟南城地下的萧炎和赵玄商量过了，我会重新组建三大家族，并且是以我王家为首。你说的这太笼统了，这柔柔怎么会知道老爷子暗杀之前的这个细节？你和柔柔，你们又是怎么认识的？还有，我们王家怎么叫三大家族之首啊？那我还是跟你们详细讲一遍吧。李总啊，你好，久闻大名，今儿啊终于见到您了，幸会幸会。可不是嘛，我想见你也想见好久了。赵总，李总，你这是干什么呀？金秘书，干得不错。不是李总，你到底想干什么呀？你是我恩人派过来考验我的吗？你是说张莽吗？啊，如果我说是吗？不可能，我恩人要是想杀我，他随时都可以动手，不可能让我活到今天的。可是人都有欲望，张莽也不是什么活神仙，他也有想要的东西啊。你的赵氏集团三大家族的位置，如果是我恩人想考验我，那你大可以回去告诉他，用拿着刀架在我脖子上，只要他想要的东西，我赵一轩我绝对会双手奉上。如果不是他当年留我一条命，也不会有赵一轩的今天。好一个忠肝义胆，知恩图报，这也正是我讨厌他的原因。作为一个杀手，讲什么狗屁江湖道义，利用自己的善意收买别人为他卖命，他的算盘打得还真够响啊。难道你不是我恩人派过来的吗？我就是张莽派过来，不过他要我做的事和我自己想做的事完全不同的两码事。那你这么做到底是什么？到底是为什么啊？我这样做的原因有两个。一嘛，我是个商人，能把你的赵氏集团收入囊中，跻身三大家族，自然是稳赚不亏。这二嘛，当然是不能让浮屠顺了他的意。难道你不是浮屠的人吗？告诉你也无妨，多年以前我生意失败，走投无路，经人介绍认识了杀手团的人。这帮人满脑子的打打杀杀，像仓鼠一样积累了大量的财富，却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就交给我来打。我用了5年时间，一步一步地爬到这个位置。他们把我当作对接任务的工具，而我把他们当作向上爬的梯子。这么多年来，没有人能知道杀手团的任务绝大多数是由我来下达的。得罪我的人都得死，你也跑不掉。秦义安，你以为你整容后入赘赵家就能跑得掉吗？那之前也是你派人要杀我。浮屠对我而言始终是个威胁，2年前没能杀死他算他命大，
这一次我一定要让他死无葬身之地。受不了，我干净点。事成之后，我会给你许诺过的股份。是。小天，我告诉你，你要这样对我的话，我都知道了，绝对不会饶过你。就算没有老赵一线，他还是杀手团。你想对付浮屠，门都没有，你做梦吧！你还能比我更了解他们吗？说杀手团，你怎么知道只有一个杀手团呢？啊！这就是处理一个一点功夫都没有的废物，至于跑这么远吗？李总把这件事情交给我，你们两个是有什么意义吗？姓金的，亏我还养了你这么多年，你竟然敢背叛我，你就是个食色之人！没办法呀，赵总，我也是听人办事儿。不像你们这些大老板，翻手为云，覆手为雨，拿钱可以买自己的命。少磨蹭，李总那边还等着交差呢。按辈分，你们两个还没有资格催我。你敢动我？找人过来处理一下，我带他们几个回去交差。想不到你瞒了我们这么多事情。说起来，还是应该感谢周俊，要不是他俩在冒撞车，我到现在还什么都想不下来呢。那接下来的事情我们怎么办？我们不会有什么危险吧？爸妈，你们放心吧，张莽已经派人暗中保护我们了。只要你们别掉以轻心，别和陌生人走得太近，你们就不会有事。怪不得，我发现咱们家附近最近出现了好多行动诡异的人。你说什么？你说什么？你把话说清楚，什么人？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到底有多少人？我就是发现咱们家附近最近出现了一些看起来不好惹的人。张莽，怎么了？那些人不是你派过来保护我们的？以我手下人的身手，绝不可能被你们这些普通人看出破绽。张莽，赵姬，大晚上的你怎么过来了？我哥他失踪了。秀儿，你在家陪爸妈，没有我的通知，哪都不要去。我去找林毅，现在事情更严重了。走。你看你，嫁个什么人不好，非要嫁给一个杀手，害得我和你爸老命都不保。我不管，你这婚必须离了。要是离婚了，就更没有人保护你了。你放心吧，我们不会有事的，张莽也不会有事。林毅。杨总最近没怎么用，听说是有重要的事情要做。李小天呢？他不是应该在这算账吗？今儿怎么没来？废物！男人，我实在想不出我哥能去哪儿。当年听了你的话，我们一直都是低调行事。我求求你救救我哥！除了你，我再也想不到别人可以帮我了。今天的事情是赵轩替我挡了灾，无论是死是活，我都一定会把他带给你。萧炎。赵轩失踪了，你马上派人去找他，生要见人，死要见尸。孙彤，你是说萧野也不见了？好了，萧军有重要的事情向您汇报。老大，我对不起你。两年前的任务，我被神秘人救下之后洗了脑，而这两年我一直被秘密培养在另一个杀手团派当中，而这个杀手团唯一的目标就是以你为首的我们的阵营。老大，那个杀手团的负责人我们都认识。李啸天。没错，就是这个李啸天。两年前的事情也是他暗中策划的。我早就应该想到的，杀手团的一切都是他在负责，我们的手脚干净，怎么可能轻易的会被束缚在那儿？不出意外的话，李啸天应该已经向这里进发了。老大，咱们这里人大部分被李啸天调走。我本来想放下过去，当一个普通人，李啸天那个吃里扒外的东西。小不守的白眼狼，所以这次虽然只有我们几个人，但我们势必要与他抗争到底。请浮屠下令，为战，迎敌。是。赵小姐，你没有必要跟着我们一起冒险。我哥如今身死命，你要让我置身事外躲起来，做不到。好，既然如此的话，红毛，把他送到安全的地方。收拾一下，准备出发。
朱大人，你好啊！朱大人，你好啊！李啸天，这些都是我做的。你不是什么？你是说我把你们济南的财富成倍的增长，还是我让杀手团做大做强？这帮人有事可做，衣食无忧。我很感激之前因你为杀手团做了一切，但我很不明白，我没有勇气。为什么？吴桐，你不要再假惺惺的了，让人作呕啊！是我用了5年的时间打造到如此的高度，本来我们可以更大更强，可是你浮屠，你根本就不会享有杀手之王的称号。杀手他抢那么多的原则，真是令人作呕。你乖乖的听我的，我早已经是这片大陆上地下世界唯一的王了，还有你们这些叫什么满脑子浆糊的匹夫，居然相信浮屠这种虚伪的想法。一个杀手放过自己的目标还义正言辞，可笑！你只不过是我们杀手团的代理人，有什么资格指使我们做事？说你们满脑子浆糊，你们还真是啊！到现在你们还不明白，你们接的任务都是我下达的，你们要杀的人都是我要让你们杀的，你还有你浮屠，我是我李啸天的一枚棋子。不听话的棋子自然是要被毁掉，你们都希望追随浮屠，那我就把你们都毁掉。算吧，我现在才看清你的狼子野心。我最恨别人这样叫我了，我忍够了。哎呀，而且你妹妹那个洗脑手太没事，竟然让她恢复了神智。哼，老子我真想看看你们兄妹残杀会是多有趣啊。够了，李啸天，你提前把据点的人调走又怎么样，就凭你们这些人也想要我浮屠的命，简直痴心妄想。你别忘了，我也曾是杀手团的一员，你们的路子我门儿清。我要看你们能坚持多久。双队上。小雪，两年前的事情说对不起，别管了吧。先把眼前的事解决了，之后有的是时间道歉。我话再不说就来不及了。少废话，上！就剩我三个了。没办法，李啸天把据点的人都调走了。谁对了？说得好。让他们今天好好见识见识。李啸天，你妄图用人海战术来对付我们，你是不知道我的能耐呢，还是看不起我？不愧是浮屠啊，开胃菜上完了，该上正菜了，来给浮屠大人见识见识。哼，朱子、武大、李强，你们三个不是出任务牺牲了吗？哈哈哈。这三个可是我千挑万选出来培养成超级杀手的，不让他们合理消失，怎么能瞒得住你们？我在旧时代的人早就该被淘汰了，这些可是我花费无数的金钱造出来的超级战士，他们会模仿学习超越，认命吧，你敌不过我的，杀了他们。
模仿的再像，也是一群废物。你确定？什么第一杀手？徒有虚名。佛陀，你这一招银针似血，只能用一次。李烨，李雪，老大，周小雪，李小天，你到底要干什么？有什么你冲着我来！佛陀，凭什么你觉得你一条命能救他们两个？佛陀，凭什么你觉得你一条命能救他们两个？李小天，你把他们放了，我任你处置。急什么？游戏才刚刚开始呢。佛陀，你暗地里违抗指令，私自放走目标，还满口的仁义道德。我倒是要看看你所秉承的到底是什么理念。赵静，我不是让人抱他。你是说黄毛？他倒是没有背叛你，要不然也不会为了这个女人丢了他的命。李小天，你今天最好杀了我，要不然我不会让你见到明天的太阳。哎呦，我好怕呀。不过以目前的状况来看，会死的人应该是你吧。算了，你到底要干什么？不是总想做个大善人吗？我今天就给你一次选择的机会。嗯，哈哈。嗯，这对兄妹你只能选一个。我就想看看你这个自诩的大善人究竟会怎么选？看来我们的张某大人还有点犹豫呀。那我就跟你分析分析。这个赵静，一个普通人，虽然贵为富家小姐，脾气臭了点，但从来没有干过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终归还是一个好人。而这对兄妹，自幼流浪，靠坑蒙拐骗为生，后来因为生计加入了杀手团，他俩手下死去的冤魂就像你比谁都清楚。李小天，你他妈到底想干什么？你不是一个讲究明辨是非善恶分明的人吗？我就来问问你，在他们俩之中究竟谁是善谁是恶？现在在这里你就是最大的恶人。如果我是恶人的话，我怎么会给你一个英雄救人的机会？哎，你放心，我一定言而有信。你说让谁活，我就一定让谁活着。别犹豫，杀了我！哎呀，什么事轮到你废话？你给我闭嘴！我劝你赶紧选啊，凌雪就快撑不住了。再他如果死了，你们在场的一个都活不成。如果我说我里面都有呢？你就别自不量力了。你刚刚给自己施针，就是提前透支了自己的精力。我就不相信你还啊！老大，拿到了。果然透支了不少。刚刚这个爆冲也消耗了很多吧？我劝你不要再挣扎了。别纠结了，能死在你的刀下也是我的荣幸。当年你救了我们兄妹，我们的命本来就是你的。好，李小天，我答应陪你玩这个游戏。我选好了，我还倒是要看看我们的浮屠大人究竟是怎么选的。是这一对跟随你多年的兄妹，还是这个跟你毫无关系的普通人？快去拦住他！想不到竟然能用自杀来保全他们，但谁不知道你能够用银针假死啊？杀手之王还讲什么狗屁仁义？不过我敬你是条汉子，我会放过他们一命。现在我只想亲手送你上路。老大，照顾好小雪。李烨。想不到这个灵叶倒是条忠诚的狗啊。
不过你可看到了啊，不是我杀的他，是他自杀的。李啸天，我杀了你！你先打赢我后面这三个再说。我看我不如安排人多挖点坑，把你们几个都葬在一起，来世好再相遇。李啸天，我不会放过你的。李啸天，不会放过你的。你吼我这么大声干什么？要是把我吓到，我手一抖，嘣！我问他，他跟这件事情没有关系。他跟这事儿没关系，可他跟你有关系啊！有跟你有关系的人都跑不掉。谁？谁？李啸天，你不是想要我的命吗？来，你当我是三岁的小孩子吗？现在情势与我有利，你识性点儿，就自己爬过来受死，否则我不介意给你看一场烟花秀，以后杀了你。他为什么这么多废话，而不是直接下令把我杀了？他如此讨厌，必然是看来所谓的超级杀手也是有一段喜欢机会。李啸天，你赢了，我胜在。想不到大名鼎鼎的浮屠就是这种结局啊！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呢？喂，怎么反悔了？我浮屠从不反悔。我可以死，但是我绝对不允许我自己死在三个傀儡的手上。我要死，我要死在自己的手上，否则我就和你鱼死网破。就这样，允许超级杀手十分钟的时间，超过十分钟，这是三具会移动的空架子。认出来了，还不可能的。好啊。既然浮屠大人有这个要求，我就给你一个体面的死法。你自裁吧。确定你说话算数，不会反悔。你放心，从一开始对付的只有你一个人，其他人只不过是这场游戏的彩蛋而已。好。嘿，那你个糊涂，你还是真蠢呐！你以为你死了，我就会放过其他人吗？所有跟你有关的人都得死。所有跟你有关的人都得死。哎，你说啊，这怎么处理啊？哎呀，处理掉就行了嘛，还用我教你？不是，这身上的呀。白痴啊，这是个假的。我要真有炸药，我早就把这个地方给炸平了。浮屠死了，什么三大家族，什么杀手团，都是土鸡瓦狗罢了。接下来，接下来，你不是死了吗？我现在。李啸天，你不是知道我们假死术吗？怎么还会被我骗到啊？你真的相信我会因为失真而体力透支吗？现在我要你给灵叶和死去的兄弟们陪葬。不愧是浮屠，真是狡诈。你是谁？完了，刚刚耽误的时间太久了。我没有猜错的话，你的这三个大玩具动力有限吧？李啸天，我看你现在还能怎么办？
你以为我在杀手团那么多年，只会打算盘吗？会几手功夫又怎么样？终究是不欢这样子。我知道没那么容易杀死你，可是你杀死我又能怎么样？你终究保护不了你那些在意的人。王家和孙家了，你就等着给他们奔丧吧！<笑>小天，你确定你派过去的都是你？谁？是我，赵总，真的是你？少爷，少先生，怎么是您啊？哎呦，说来话长。 啊，还是由他来说吧。自我介绍一下，福通麾下杀手团成员之一，外号金刚。一个姑娘，为什么会叫金刚？你不觉得这样更有魅惑性吗？谁？彤彤啊，你没事吧？爷爷，爷爷，没事太好了。好啊好啊。 你快把老头子累死了！这是怎么回事啊？这你什么意思？说起来，还是要感谢萧雨，隐藏身份太久了，我都忘了有一招隐身出洞了。李少天，你之所以能安全的走在这儿，还是有人安排的。在我知道幕后黑手是杀手团成员的那一刻，我就知道。 早晚有一天，他会对我身边的人下手，所以，我早就提前做好安排。什么？李啸天，你真以为自己能做到神不知鬼不觉是吗？我早就在你的身边安排了人手。你是什么时候？说起来，还是我老婆告诉我的。老公，你有没有怀疑过，要害你的人是你们杀手团内部的人？ 为什么？你想，两年前你遇袭，知道你动线的就只有你们杀手团内部的人吧？就算是寻仇，也没有那么巧，就出现在那个时间点上。有道理。可知道任务详情的只有林烨，我不相信他会崇拜我。那还有什么人？能做到这点的，只有林烨。那没能力的呢？越是弱小的人。 越容易产生巨大的威胁，就像我们医学生用来实验的小白鼠，看似无害，却可以杀死人性。<笑>可惜呀、啊，今天把你杀了，我就能带领杀手团，更高的成就，成为江北地下真正的武王。<笑>在这个世上根本就没有真正的我。 我早就搞清楚了，李啸天，你还不明白什么？我还是不明白，为了你那个狗屁原则，杀手团的未来就不值一提吗？杀手团对你究竟意味着什么？杀手团对你究竟意味着什么？我这么做，正是为了杀手团的未来。我们是杀手。 但不代表我们就可以泯灭人性，该杀的我会杀，不该杀的，就算说死我也会保住他，因为这些都是属于我们未来的财富。<笑>我呸！无毒，成王败寇，输了我认栽。你今天最好杀死我，不然。 你去对你下手的，就算你不这么说，你今天也必死无疑。你做了什么？你杀死了林烨，我怎么可能让你这么轻易死去？我用银针封了你的几处死穴，接下来你会慢慢丧失五感，只保留被放大的痛觉，慢慢。 痛苦之死，
你满狗的仁义道德，要忘了女人的死，可你活不了干系。你就算杀了，你也救不活他的命啊！你放屁，永远活在痛苦、悔恨当中。哥，你醒醒！这是他自己的选择，他一直因为两年前的事情而自责。其实我早就不怪他，如果我还恨他的话，我会跑过来告诉他这一切吗？再说什么都晚了。老大，别怪我，我不能让我哥一个人走。好了。别装了，再装下去林雪就死了。怎么可能？哥，你不是林燕？合着你先天性心脏异位的事情，连林雪也不知道啊？就这么结束了？你醒了？放心吧，我没事。还说没事，伤这么重还说没事。我哥现在生死未明，你要是再出事的话，我……别担心，你哥没事。什么？等你回家之后，让他好好跟你解释一下。大哥，老公，你哥怎么了？糊涂，你救不了所有的人。花友，你醒了。太好了，你没事。我能有什么事儿啊？我去叫他们。梦到你呗。没关系，我在这儿呢。以后我们终于不用再过提心吊胆的日子了，那些过去的就让它过去了。都听你的。那以后我都陪着你，你不许嫌我烦。烦也没办法呀，我是你老婆嘛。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喽。好吧，你说我是狗。没有。我想出去逛一逛。现在？就现在。哎，你知道吗？柔，你疯了吧？他胡闹，你也跟着胡闹。烧都没受伤，医生都没让他下床，你怎么敢啊？他有什么不敢的呀？一呢，他是我的老婆；二呢，他自己也是医生。他是心理科，你这是外科。早知道他管这么宽。我们先走了。张猛啊，张猛，真是好久不见呀！帮我解决个人啊！说，亮子，稍后发你详细位置。哎，真好，放下一切的感觉。那你接下来打算做什么呀？李啸天一死，最大的威胁也已经解除了，不过相对来说，杀手团的发展也会陷入停滞。我打算把杀手团队从地下转到地上，你有什么好的主意？他们都擅长什么呢？我想想，暗杀、追踪、下毒、审讯。停！他们就没有什么正经的能说出口的特长吗？他们这群人还……那怎么办呀？总不能让他们都去送外卖吧？好主意啊！凭他们凶神恶煞的样子，应该很难有差评吧？
应该很难有好评。那我去问问萧炎，他有经验。像快下雨了，走吧，我们回去。不急，慢慢走。雨中漫步一点也不浪漫，反而容易感冒。好，谨遵老婆大人之命。我早都知道那个算盘不对劲了，虽然说这过程曲折，但在我的帮助下终究是邪不压正。老大，老大，行了，别折腾了，都这样。老大，现在危险都解除了，兄弟们还等着您带领他们呢。宁爷，宁雪，我有件事情要和你们说，以后江北再也没有不足了，可能也没有啥手段了。老大，你要抛弃兄弟们吗？我想了一下，李啸天虽然偏执，但是杀手团发展到今天，他功不可没。如今他虽然死了，把杀手团交到了我的手上，我也没有自信能比他做得更好。那您打算做什么？我想和你商量，把杀手团从地下转入到地上做正经医生。愿意跟着我的，我欢迎；不愿意的，我也不勉强。老大，无论你做什么，我们都追随你。没错，我们和杀手团的大部分人都是很小就加入组织，杀手团就是我们的家。老大，那我们不做杀手，难道像您一样送外卖？怎么？瞧不起送外卖的呀？哎呦，不是不是不是，只是我这脾气您知道，这不出一个月就被老板给辞了。好了，不逗你了。具体要做什么，我可能还要再问一遍。看我干嘛？孙彤，萧炎。哦，你醒了之后我就通知他了，他现在在路上，应该很快就到。好，我有些事情要跟萧炎谈一下。哈哈，我老头子刚来就听到你喊老头子我了。爷爷，哎，小野啊，哎，这也不是说话地方啊，过来吧。哎，说。爷爷，你神神秘秘的，到底想说什么呀？啊，一会儿你就知道了。哦，孙爷爷，你有事儿和张莽谈吧。啊，我先回避一下。哎，不必，我要说的事儿啊，王家丫头知道也没关系的。你别跟爷爷老爷磨蹭，你说吧。哦。浮屠，你还记得我要帮你成为三大家族之首的事吗？当然记得。萧炎，如今李啸天已死，两年前的谜团也已经解开，我想我们没必要再继续之前的约定了吧。不，我答应过你的事儿啊，我就要贯彻到底。不过不是由我来帮你了，是由我的孙女儿孙彤。我？爷爷，别开玩笑。这种玩笑爷爷怎么能开呢？爷爷老了，折腾不动了，准备把孙家交到你手里。准备把孙家交到你手里。那你应该把孙家交给我，我也不敢接。爷爷老了，确实折腾不动了。我原本想让浮屠跟我们绑在一起，不过现在啊，看来有一个更好的办法。哎，我把孙彤就交给你了。以后我们孙家也就是你的了。萧炎，您这是干什么？我已经结婚了，而且我很爱我的老婆。论家世，论长相，我孙女孙彤哪一点比王家丫头差了？张莽，其实我觉得孙爷讲的也没有错，你要不然考虑考虑。叔叔，你想说什么呢？浮屠，你实话告诉我，你对我们孙彤一点想法都没有，你一点都不喜欢我们孙彤。萧炎，我真的只是把孙彤当作亲妹妹。王家丫头啊，你的眼光不错嘛。本来啊，我还想为我孙女争取一下。浮屠，你的回答在我意料之中啊，我很欣赏你，以后你和孙彤走到一起，我不会反对的。我就先走了。哎呀，你去哪儿啊？当然是好好享受我的退休生活了。啊，爷爷真是的，说把孙家交给我就交给我了。啊，精英家族，一点精英都没有啊。彤彤，孙爷爷这么做肯定有他自己的考量，况且这肯定是孙爷爷对你的考验啊。哎呦，你帮我吧。我？
算了吧，我自己几斤几两，我还是清楚的。倒不如，张马，要不然你帮帮彤彤呢？毕竟孙爷刚刚都说了，要把彤彤还有孙家都给你。蓉蓉，你怎么也这么说？我认真的，张马，孙爷信任你，彤彤也信任你，而且我不在意他。我不在意，我在意的。彤彤，你真的很好，很优秀，但是我已经结婚了。我不能再接受你的。嗯，好了，又翻来覆去说这些。我现在是喜欢你，但我也不得非得黏着你不放。万一哪天我碰到更喜欢的人，我就把你扔到一边了。你最近觉得林毅都挺不错的。他，那个老处男，那我就只能祝你们早生贵子，晚年好合。张妈，你还是帮帮我吧，我真的不知道我下午该怎么办。我有一个想法，不知道能不能行，具体的还是要跟老张商量一下。难道你想？对。你们俩在说什么啊？能不能让我有点参与感啊？能不能让我有点参与感啊？出院，出院，他才刚醒，怎么能出院呢？我早就好了，还在这待着干什么呀？哎，不行，那比如你，哎，算了，我们两口子就是一条心。哎呦，你们这是恩人，你怎么来了？来来来，快坐，快坐，快坐。坐坐坐坐坐。那个不好意思啊，我们俩准备下个月结婚了。什么时候开始的？张叔叔。到时候你们都要来捧场。对对对，到时候你们都来吧。老赵，我这次来找你是想找你来商量上次你说的三万大。哦。哎，你这么说的话，那现在孙家的家主就是孙通来接任，那您这是打算？我打算让你们合并为一家，赵家、孙家以及王家，还有杀手团。什么？杀手终究不是一个正路，我打算在王家旗下成立一个安保公司，让杀手团所有的成员都加入，让杀手团所有的成员都加入。哎。你们别说，这是好事儿。恩人，我这儿有个初步的方案，大家听听，可行可行。孙家主也听听啊。哎，现在啊，你这身份不一样了啊，公是公，私是私，抓紧时间适应啊。咱们言归正传，我提议啊，孙家、王家还有赵家三家合并成立一个立信集团，然后呢，我们各自经营的产业不变，然后呢，我们啊消息共通，资源共享，然后我们成立啊董事会。恩人，我提议啊，这个董事长由你投。我对管理一窍不通，这个还是算了。哎，您先别急着拒绝。我呀，想让你当这个董事长是有原因的。第一呢，我们大家可能聚到一块儿，都是因为您。第二，对于我还有孙家，你都是有救命之恩的。我救过的人多了，你这个提议啊，太牵强了。哎，还有我说的最重要的第三点，您呢是王家的正牌女婿。只有您当这个董事长啊，我们才不会出现任何的问题纠纷。你就别推辞了，在整个集团啊管理和经营上，您不需要出力，您只需要在大的方向上做决策权。再说了，这也不是您擅长的行业。因为我真要让您管理公司，我还不放心呢。彤彤，你觉得？我同意。那好，这样，那咱们呀、就这么决定了。我尽快啊去做资源整合，孙家伙你回去啊也尽快啊那个准备一下。王家这块，哎，你和王小姐，那你们俩通知，那咱们呀就合作共赢，以后啊三大家族就成为历史了。岳父岳母知道这个消息，应该很高兴吧？那当然了，我都能想到他俩的反应。我妈肯定会说，看我找的好女婿。我爸肯定激动的说不出话来了，成为江北的顶流家族，可是他最大的梦想呢？知母莫若女啊。嗯。喂，杜少，发现那两个人了。跟住，我马上过来。这次我一定要一雪前耻。小子，可算让本少逮着你了啊！你去谁来着？前一阵子刚他妈把老子送进去，在这儿装他妈什么傻呀？哈、哦，我想起来了，
这不是那个傻子周大少吗？哎，这么快就出来了？张萌，你他妈，你小子今儿定了！快到晚饭时间了，放心，三分钟之内解决掉他。不是，真以为傍上了赵家，本少爷就奈何不了你？我告诉你，今儿为你所去，见识见识。就他前段时间害我兄弟坐牢，抢我兄弟女人，这是哪来的傻大个？我操！张猛，你给我放尊重点，这可是萧爷的手下，八大金刚听过？八大金刚？哎，老婆，这是哪家动物园？八大金刚，萧爷的手下，虎子就是其中之一。前些日子刚从京北回来，他可是一直打理码头生意的。今天我就要看看谁能保得了你。不是，你笑你妈呢？还看不起我？周俊，说你傻逼，你还真是傻逼，在里面待傻了，也不打听打听金星是何年，就敢出来复仇。强猛，你敢得罪萧爷的人，你他妈死定了！谁给你的胆子？出来不好好做个人，非得在我面前犬吠当狗啊！不是，你赶紧把手给我松开！我现在可是孙家的人，是吗？我们周家已经和孙家合并了，打我的脸就是打孙家的脸。你们在这儿干嘛呢？找你们好久了，这什么情况？真巧，这位说是你们孙家的。啥？你不是说你是孙家的人吗？怎么，连这位都不认识啊？你是小姐？哎，小普，你从码头回来了？多谢小姐关心。虎哥，这什么情况？他妈给我放尊重点！这是现任孙家家主孙彤小姐。孙家家主，我不是萧炎吗？啊，我爷爷退休了，现在我管事儿。小虎，他哪根葱啊？小姐，您不是下令要整合家族资产？周家听说这个事儿之后啊，主动要求解体，融入我们孙家。这样，抖音、快手、全网短剧任意看，支持搜索任何短剧，是更新高达20到40部当日热播短剧，永久更新。喜欢看剧的小伙伴们不要错过，一次付费9.9米，终身免费看全网短剧。微信扫描下方二维码，即可获取全网短剧资源。这是周家少爷，这小子平时挺巴结我的，这我也是受了他的蒙蔽呀、啊。你周家，免了吧，我们孙家也不是什么狗都要的。不，孙小姐，我知道错了，你别呀、啊！走开走开走开！这张少张少，我有眼不识泰山，我做错了错了，你饶了我好不好？这一幕似曾相识啊，你之前就是这么几句话。哎呀，对不起。张萌，要不把他给成江了吧？是，哎，别呀、啊！还是把他送到监狱去吧。我现在金盆洗手，不杀生。行，带走。饶命啊，张少！哎，对了，彤彤，你说要找我们俩，什么事儿啊？啊，差点忘这事儿了，给。这是。你之前不是说要给杀手集团成立一个安保公司吗？孙家就有现成的，签完字就生效了。谢谢了。哎，你们要回家吗？我送你们。好啊。爸，就是这样，三大家族成为历史，您觉得怎么样？哎呀，好好好啊！我就说我找了个好女婿，还真被你猜中了。你也不看看我是谁了？张宝，我呢有件事情要跟你商量一下。岳父请说。你看你还叫的这么生分。那个，我跟你妈商量了一下，想让你们呢补办一场婚礼。是啊。你们结婚的时候也没有办一场像样的婚礼，现在就像你说的，该解决的都解决了，都安定下来了，该办的也该办了。岳父，嗯，爸妈，就算你不说，我也打算找你们商量这件事情。等公司的事情交定之后，我一定会给柔柔一场盛大的婚礼。老大，
怎么样，还适应？说实话不太适应，不管刀口舔血的日子突然暗示下来，确实不太适应。你小心着点，摔坏了从你裤子里扣啊。林烨，我真的不想再失去你们任何人了。还记得第一次出任务的时候，你问我怕不怕？您说过，只有弱者。其实我是骗你的，我心里怕的要死。那次任务之后，我每次做梦都会被吓醒。我真的不想再失去。老大，其实我们也怕，怕您不要我。好了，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接下来该享受生活了。对了，那个孙彤不是对你……哎，老大，您看您这办公室什么样？又大又敞亮吧？好了，别打岔了，不动你了。老大，接下来这个就交给你了。老大，您这是……李啸天说的对，我真的不是一名合格的杀手，我也是时候该放下这些了。老大，您不要我吗？说什么傻话呢？我只是把这个公司交给你来打理，我可不想天天坐办公室，还是办公室有味儿。走。各位，今天是我们新集团成立的日子，欢迎大家来参加我们的剪彩仪式。终于可以放下浮屠这个名号了。哎，恩人，放不下。什么意思？我现在正式宣布，我们浮屠集团正式成立。好。老赵啊，你取的名字，咱们集团啊，以你为首，当然要以你的名字命名了。好，那个接下来啊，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有请我们浮屠集团的董事长张猛先生给大家致辞。大家欢迎，欢迎张老师，张老师，张老师，张老师。好，欢迎欢迎欢迎。那个非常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大家吃好喝好啊。张董长得真太好了，大家鼓掌。我还是第一次看到老大吃饼。后天是我和我夫人王游小姐的正式之礼，希望大家都能参加。哎呦，好好好好。老大，老大，醒醒啊，今天你结婚啊。哎，不行不行，哎，行了行了，你结个婚啊，你比我还伤心。那当然了，你可是嫁给了我曾经想嫁的人啊。怎么样？完美。准备好了吗？时间差不多了，来了。医生小姐，浮屠大人，往后余生，往后余生，请多多关照，请多多关照。